电影《导师带》当中一批年轻主演是核心人物，精美的画面、精致的造型、精彩的故事，使得整部电影都是青春洋溢。有一个角色就在一群俊男美女中脱颖而出，那就是顾源的妈妈叶传平，她的扮演者呢正是雪姨王琳。只可惜啊，戏份少了点。这年龄不是问题，戏份少也不是问题，重要的是要懂得如何在一群年轻主演的包围之下杀出一条血路，用自己的霸气四溢来抵挡他们的青春无敌，用屈指可数的出场在观众心中留下深深的烙印。在为人处事交朋友之前，最好掂量掂量自己几斤几两。那你应该先掂量一下自己儿子够不够沉。哈，好大的口气。妈，这个戏的过去有没有就是碰到了一些年轻的粉丝，然后现在见面是不是都是有好大的口气？有那个有一些孩子，以前孩子好像不是太认识我，现在在微博上有很多年轻的孩子会跟我互动，说那个我是柯震东的妈妈，说我是。小时代中王琳的出场并不算太多，但一句好大的口气却成了时下年轻人中最流行的口头禅之一。继雪姨之后，王琳又再次凭借霸气的表演火了一把。电影《小时代》系列上映以来可谓一路饱受争议，甚至引发了不同年代观众间的价值观之争。王琳也在自己的朋友中进行了观影调查。我已经发动了我身边的小伙伴们一起去看了，小伙伴们都惊呆了。那个他们评价怎么样？反正大人们说应该是小孩看的，小孩说非常好看，就这样啊。你喜欢这种风格的电影？我很喜欢，因为这是我第一次尝试这种风格的戏，还有造型，还有那个镜头的感觉，我觉得很唯美，我很喜欢。尽管《小时代》前两部都获得了喜人的票房，然而郭敬明近日在个人微博及接受采访时都表示，《小时代》的第三部目前还没有开始筹备，不料雪姨却是快人快语，提前泄露了天机。大概会在12月份会拍第三部，那时候会给他涨点吗？票房这么好。我会去找郭导谈一谈这事儿。雪姨也好，叶传平也好，王琳给观众留下深刻印象的角色都是霸道不讲理的长辈。其实王琳也不是不想尝试其他类型的角色，实在是苦于没有机会。前几天王琳晒出了一张她在上海戏剧学院上学时的一张照片，观众们惊讶地发现她和周杰竟然是同班同学，从小就长得威严又成熟，导致王琳在荧屏上就没有过青春期。角色的关系好像觉得您跟周杰不是同类的演员。对，也是一个偶然的机会，周杰把这张照片找出来，然后呢那个网上都说那个我雪姨怎么可能跟尔康是同班同学，太穿越了，可能是当时大伙儿都觉得我长得比较旧比较着急，但我的的确确跟尔康是同班同学。对。